每天10分钟带你打破中美信息差，欢迎收听跨洋热议，美国生活中的热点透视，我是小 A。今天呀，可又出大新闻了，纽约市的市长啊，竟然被联邦起诉了。明明是同一条船上的人，怎么还把船上的人给推下去了呢？这个事情有点长啊，所以咱们之后呢，也会花点时间一起来聊聊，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在今天啊，拜登又说了句话，导致大家现在都在指责他呀。怎么能把所有职责下放给副总统呢？当然今天呀，我们依然还是要来聊一下加州啊，最近到底是多么的乱。今天啊，竟然又出新的新闻了。当然在最后啊，咱们要来聊一下英国政府跟马斯克现在到底到什么程度了。为什么英国政府拒绝邀请马斯克参加英国政府的国际投资峰会呢？首先呢，让我们来说一下第一个新闻，纽约市的市长亚当斯啊被联邦起诉了。这是纽约市历史上首次有现任市长面临此类的指控。起诉书在当时啊还处于保密的状态，目前呢具体的指控尚不明确。有新闻爆料称啊，此前联邦政府对亚当斯政府进行了近1年的调查，调查涉及高级官员及其核心的圈子。有网友啊在帖子下面评论道，这一切是不是看起来都有关联了？没有什么派对能比得上迪迪派对。在最一开始啊，大家认为是因为迪迪被抓，所以啊这一圈的人啊都得被问责。迪迪本人呢也是常驻纽约，关押的地方啊也是在纽约，所以大家就会联想到啊，这位市长被起诉到底是不是因为迪迪的关系呢？随后啊，有新闻爆料称，纽约市长亚当斯啊被控联邦刑事指控，重点是他在2021年竞选活动与土耳其政府之间的关联。根据报道称，起诉书是在调查一家涉嫌与土耳其有关联的布鲁克林建筑公司是否使用空头支票捐赠为亚当斯的市长竞选活动提供资金后提出的。亚当斯在之前呢也曾吹嘘过自己与土耳其的关系，包括担任布鲁克林区区长期间2次被赞助访问土耳其。但是亚当斯啊说是要发誓反击这些指控，而且啊现在恰逢联合国大会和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访问纽约，这个时间点卡的呀，真的是不知道说点什么好了。有网友呢就在评论区说道，左派开始自相残杀了，他们害怕特朗普的司法部。当然了，亚当斯市长啊再次强调说，纽约的同胞们，联邦政府打算指控我犯罪，但这些指控是虚假的，是基于谎言的。我一直知道为你们坚持立场会让我成为攻击目标，我将竭尽全力与这些不公平做斗争。有的网友啊就在帖子下面嘲讽道啊，现在你知道特朗普的感受了吧，市长？也有网友说道，哦，这会变得更好，民主党人反对民主党人。其实我在这个帖子下面看到了一个小的爆料，就是说呀，这位纽约市长啊其实是反对把这些非法移民引到纽约的。所以如果亚当斯说的都是真的话，如果这些指控都是虚假的，那就真的是啊，民主党人把自己船上的人啊直接因为一点反对意见推下去了。随后啊，又有网友爆料称，一名知名律师啊曾经代理过马斯克、JZ、亚历克·鲍德温和罗伯特·卡夫，曾经代理过这些名人的知名律师啊也已经正式加入亚当斯市长的辩护团队了。但是在这个新闻爆料的时候啊，联邦起诉书仍然是密封的状态。不过呢，检察官正在仔细地审查亚当斯从土耳其航空公司获得的免费航班和升级。当然，土耳其航空公司的律师啊也确认与执法部门合作，并且否认任何不当的行为指控。随后啊，据报道称，联邦调查的重点啊是这位市长涉嫌腐败以及与他有关联的酒吧和俱乐部的特殊待遇。在今天上午，联邦调查局也搜查了亚当斯的住所。不过啊，亚当斯坚持称啊，我是无辜的，我将用尽我的力量和精神与此事抗争。随后就有消息爆出啊，市长亚当斯呢被指控5项联邦罪名，包括贿赂、欺诈和非法向外国募捐。
检察官指控亚当斯收受土耳其官员赠送的奢侈礼物，并且还向纽约市消防局施压，要求其批准建造领事馆，尽管存在安全问题。联邦特工于今天凌晨搜查了他的官邸，并扣押了他的手机。当然亚当斯呢坚称自己是无罪的，而且声称他因为坚持立场而成为目标。随后就发现这位纽约市长亚当斯将面临一份长达57页的起诉书的严重指控，其中就包括他向纽约市消防局官员施压，要求在未经消防局检查的情况下批准新建土耳其领事馆。检察官称在土耳其官员要求该建筑为总统到访做好准备后，亚当斯进行了干预，并威胁消防官员如果不遵守规定就会被解雇。随后亚当斯市长的律师呢就在猛烈地抨击这位检察官，称此案为马戏表演。但随后检察官指控亚当斯市长滥用数百万公共资金支持其在2021年的市长竞选活动。亚当斯被指控通过草签捐款的方式骗取对等公共资源，每笔非法捐款最多可获利$2000。据说他的竞选活动通过这一个计划总共获得了超过$1000万的公共资金。检察官达米安·威廉姆斯指控亚当斯市长从土耳其富豪和至少1名土耳其官员提供的超过$10万的非法旅行津贴中获益。检察官称，亚当斯利用这些捐赠者规避竞选财务法，从法律禁止的来源获取资金。当然这些好处都没有公开披露，使对市长的指控就更加复杂了。最后呢，也就是在明天周五的时候，亚当斯市长将于中午出庭受审。接下来呢，咱们就来聊一聊拜登今天到底说了些什么。首先在昨天拜登说了他可以打过特朗普，但是他放弃了竞选。在今天拜登就说了，作为副总统，我做的事情没有一件是哈里斯不能做的，因此从外交政策到国内的政策，我都能把责任委托给他。这句话一出就被网友找到了漏洞，因为美国法律禁止现任总统委派关键职责，如执行外交政策、指挥军队、签署或否决立法等。总统必须亲自履行这些宪法职责，以保持行政问责制。将这些任务完全委托给副总统是不允许的。马斯克都看到这个新闻了，马斯克评论道他真的这么说了吗？还有网友在评论区留言道，这解释了很多问题，拜登没有管理这个国家，拜登违反了法律，而哈里斯呢，造成了我们现在的混乱局面。最近真的不知道是怎么了，拜登出来说话就总是会出问题。他今天在纽约讲话的时候呢，还把纽约称之为华盛顿了。接下来咱们要来好好聊一聊现在加州到底是个什么情况，为什么最近天天都能看到加州不好的新闻呢？今天有一段视频出现在了网上，这个视频中显示一个男子抱着他的狗狗坐在了一辆 Waymo 自动驾驶汽车内，但是这名男子在等红绿灯的时候一群蒙面人竟然出来在车上涂鸦。说实话这个视频看得我都懵了，但是我怎么看着里面这个男子好像还很正常的样子呢？那在今天旧金山的警方发言人证实一名自动驾驶汽车操作员已经在线提交了报告，详细描述了涉及不同自动驾驶汽车的3起独立破坏事件。这个帖子下面的评论区，大家应该都能猜到网友们都说了些啥吧。热评第一的那位就发了个图片，图片上说的是现在最好的事情就是离开加州。这个视频我也截了个图，大家可以待会儿去看一下，把这个车真的是涂得花里胡哨的，而且还往玻璃上喷。最后呢，就让我们来一起聊一聊马斯克没有被邀请参加英国政府的国际投资峰会，难道就是因为他在最近的骚乱中发帖，导致英国政府因为这件事而备受压力吗？
每年10月份的这个峰会啊，是英国首相塔斯默希望从全球最大的投资者那里吸引数百亿美元的商业投资的关键时刻。马斯克参加了去年的活动，并在人工智能峰会上扮演了非常重要的角色，包括与时任首相里希·苏纳克谈话。马斯克看到这个帖子之后啊，自己还在底下评论道：我认为没有人应该去英国，因为他们释放了被定罪的恋童癖者，以便来监禁因为社交媒体帖子的人。看得出来啊，马斯克好像还是有点生气的呀。不知道双方这样搞的话，未来他们之间的关系啊会成什么样？而且不知道为什么啊，总感觉未来可能还会出现更大的矛盾。你们也有这样的感觉吗？好的，如果你喜欢本期节目的话，不要忘记点赞、订阅，多多投月票哦。如果你还有什么问题和想法的话，欢迎在评论区下方留言哦。感谢收听跨洋热议，美国生活中的热点透视，我是小 A，带着大家一起前线吃瓜。